且好，开心生活，认真学习，努力工作，祝大家春节快乐。我希望我自己能够找到一份满意的实习，尽情像澳洲的阳光一样灿烂。在这里祝大家新年快乐。从我们国立大学汉语学生，我们祝大家新年好，祝大家在新的一年里学业有成，有情人终成眷属。爸爸妈妈不要挂念，我在这边一切都好，也祝所有国内的亲朋好友们新年快乐。希望大家能够找到自己喜欢的专业并有所收获。新年快乐，新年快乐。